思念随风在飘摇，有个人总忘不了，余生只能够在回忆中拥抱。眼泪划过了嘴角，能仿妆留一杯，能仿妆留一杯，我能仿妆留一杯。我们始终带着笑，失去过才知道，你这不准是我灯牌都掉了。你谁取代不了，这世界不存在，一尘不灯牌掉了，你再点上不就好了吗？多难熬，彷徨无措在街角，经不起这命运开的玩笑。思念随风在飘摇，有个人总忘不了，余生只能够在回忆中拥抱。眼泪划过了嘴角，欢迎力哥，欢迎最刚刚好，那年我们始终带着笑。谢谢力哥，好久不见呢。力哥没有带着，力哥没有带着那个神秘人吗？没有带神秘人来吗？欢迎六叔，欢迎。没有谁取代不了，都没开播，我三天吧，三天没播了，我就好好的休息了一下。我跟你们说，我没有开播，我昨天晚上我十点半我就睡觉了，睡得可早了。风在飘摇，有个人总忘不了，余生只能够在回忆中拥抱。你是不是有两个号？没有，我就这一个号，我就这一个号。补你一下，好嘞，好嘞。十点半不算，十点半怎么不算早了？按我平常来说，我真的算早的了。平常洗漱完了，然后完了。长治疫情怎么样？我被关在太原了。长治其实也还好吧，但是如果是离城的话，那就不一定了。美女应该站起来，我们看看，看看就看看，真是的。哇塞，好漂亮，好。这就是裙子啊！谢谢神话哥，谢谢。再往后就暴露我的身高了，不能往后站了，不能往后站了，再暴露我的身高了，那就不好了。腰呢？腰什么腰？有什么腰？没有腰，小孩子啊，还是小孩子啊，没有腰。我还是小孩子呢，有什么腰？小孩家家的，这老人就说了呀，老人就说了，老一辈的人就说你小孩家家的有什么腰？来太原救我。我也去不了啊，太原我也去不了啊。腰是啥？就是小孩家家的，要什么腰呢？真是的，还小呢。我要再往后站的话，就暴露身高了。偷懒三天了。外面
世界那么美，不想求求你的美，人家生命如果决定更累。上一首歌叫思念什么来着，脸红了。回忆中拥抱，上一首歌叫回忆中拥抱。不管多高都挺漂亮的。都是罪，何苦还要面对，不想死死缠绕流眼泪。你既然选择后退，我成全你。身高够用啊，不矮啊，就是啊，一米多，大家不都是一米多吗？真是的。就算你一米九，我一米一，咱俩是不是都一样？一米多，都不到两米，是不是都是在一米多呢？真是的，有什么好计较的吗？那你要两米多，我就不跟你比了。我就跟一米多的比。大家都是一米多，真是的，还跟我计较多多少吗？还是少多少啊？我不跟你们计较啊，我心大。求个平均值不就行了吗？就是啊，咱俩平均一下，你一米九，我一米一，咱俩平均一下，不就正常身高了吗？哎呀，这两天没开播吗？对呀，这两天没有开播。把粉丝 VIP 功能打开，粉丝 VIP 这还能打开呢？这咋在哪儿打？我这两天没播，我都不知道。